顾名思义，会用到面粉、猪油，还有就是水啦。现在先开锅，水可以分2次到3次加入。我们旁边可以准备一块刮板，帮助我们混合，它的延展性就会比较好。现在就是用双手交替揉的一个方法，把我们的面团揉到表面非常的光，而且柔韧性、延展性都会非常不错，就很适合下一步的操作。那现在呢，我们可以看到面团的表面其实没有那么光洁，还有一点点粗糙。把面团包起，通过调整食用色素和清水的比例，调配出浅粉色、深粉色的水溶液。先把2款混合，它是一个固态。那我们的手温呢，会让它慢慢的融化，以至于和面粉混合就要停止。甘油酥把它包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注意一个手托着，一个手固定，那么我们层次就会做得不够漂亮，而且很容易破酥。现在它就变成一个长方形的角，把它卷。现在我们要1折3，我们也另外一边。这个时候我们的动作尽撒一点点干粉，因为我们还要把它擀成油酥的时候呢，如果一不小心包了点气泡进去，这里面有空气，我们可以用尖的牙签或竹签，轻轻的把它戳破一点点，旁边按压过来，薄薄的一层。现在叠面皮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是由浅至深。你会看到我们慢慢的用手，甚至于擀面杖稍稍的稳压一下。现在我还是用少量的水。我们到时候呢，只要用中间的部分，像这样子一个折叠就是完成。这样子一份面皮，我们总共可以做6个芙蓉酥，所以压6个。我们之前准备好的面皮，它由浅之后呢，我们要把它折成5等份。中间我们这边可以用筷子稍微沾一点点蛋液，就是把面皮中间，它可以帮助它粘合在一起。关键步骤在这里，我们每一个花瓣都把它捏扁，边缘往这里下降一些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一个有点像海星的造型。现在呢，我们就要开始把它折叠成花。这一片呢，我们要把它剪成3条，剪3刀。中间稍微的涂抹一下，之后呢，把我们第1层往中间压一下，轻轻的压，不要太用力，因为它的面团比较软一些。那第2个呢，同样也是这样子一个手法，就是最上面一层我们剪的条条。我们会看到做完的话，它的酥皮的切面是在上面的。那现在我们看到第2层花瓣这一个角取用的话，和第3层的上下把它粘在一起。当然花瓣和花瓣之间我们也是要沾一点点蛋液，帮助它的粘合。我们现在可以看到花心中间的部分是向中间卷曲，那么旁边的5个花瓣都是展开的，剪到最后的这一块小的，有这个颜色，我们就可以看到很明显的层次在这里，像这样子一个造型就做好了。点空隙，我们会看到慢慢的它有气泡。现在呢，我会准备一个小勺子，我们这边会把它进到油锅里面的这种触感，就是上面已经好了。火龙果啊都是可以的，把它填上。现在我们的芙蓉酥就完成了。